你好吗？我将带你踏上从卡拉奇到奎达和奇亚拉特的旅程，请继续关注我直到最后，也请喜欢和订阅。亲爱的观众，我们现在要去库兹达尔，然后去奎达，这真的是一个非常美丽的地方。奇亚拉特是你感觉地球上一片天堂的地方，这真的是您度过假期的地方。人很好，尊重外国人。在进行公路旅行之前，请确保所有必要的东西都必须随身携带，以便您可以立即访问。第二个重要的事情是，如果你发现降雪，那么你必须有轮胎防滑链，它可以防止你的汽车在结冰的道路上打滑。干得好，一个非常美丽的场景，你可以感受到，看看云是如何覆盖山脉的，真的是天生丽质。非常感谢您的收看，请喜欢、分享和订阅，您可以提出改进建议。